去年靠着《嘉庆君游台湾》女扮男装演出皇帝的57岁女星陈雅兰，拿下首位女性视帝，创下历史性的一刻，纯熟演技让评审都为之赞叹。然而就在她名气翻涨，各大活动主持都纷纷邀请，却传出陈雅兰通通都推辞掉，原因曝光跟身体有关，她也出面松口现况了。据三立新闻网报道，陈雅兰靠着《嘉庆君游台湾》精湛演技拿下金钟奖最佳男主角，接着也继续《家有喜事》，工作可说是一刻都不得闲。不过他先前透露，为了拍摄《嘉庆君游台湾》，发扬台湾文化，自己已经花了很多钱，甚至还卖掉房子，就只为了支持台湾文化。虽然成果卓越，但是现在真的是已经没钱了。只是现在却传出，明明工作邀约如雪片般飞来，他却突然全都拒绝，引发外界担忧。据悉，陈雅兰人气水涨船高，要演技有演技，要主持会主持，更救火金钟奖。帮因为负面新闻而被换掉的炎亚纶主持金钟奖，表现也大受喜爱。以往邀请黄子佼担任主持的新北耶诞城主持棒，也转而邀请他。加上年末尾牙争相邀约，可说是目前演艺圈炙手可热的巨星。但是陈雅兰却全部都婉拒，坦言自己已经忙碌过了头，虽然损失可能高达100万元，但是因为心律不整、胃食道逆流等，加上想起胃癌过世的父亲，这也才让他决定放慢脚步。陈雅兰说，心脏问题一下跳得太快，一下跳得太慢，有一次自己走着走着，觉得心脏慢了下来，就躲在树荫下休息。当时就在想，心脏是不是真的会停下来，现在也更重视自己的健康，还有跟身边人相处的时光，当然还是希望延续台湾歌仔戏文化，只是现在真的是没钱，所以之后拍摄第二部，将向粉丝募资，只是还是希望把步调减慢，调整后会重新出发，希望大家不要担心。